工信部第376批公告都有哪些新车呢？今天就来带大家看一看。哎，这个我把它分为几类啊。首先第一类必须要放在第一位的红旗 L5， 哎，这是一个全新的换代产品，长度5.98米，宽度2.90米，高度是1.71米，4.0的发动机，然后最大功率285千瓦，不到400马力。在工信部里面看到的有一个比较有意思的。单色车身要选装还是非常的尊贵啊，标配双色车身。未来我感觉这个车啊，可能也会跟之前一样采用一种不太一样的销售的方式。接下来来看是问界 M9 的增程版，把这个车列出来主要是为了想要猛烈的暴击下一辆车啊。先来看这个问界啊， 1.5T 的增程器加上双电机啊，这个增程器的最大功率112千瓦，那么两个电机的最大功率分别是165千瓦和200千瓦。它在配置方面呢，会有像什么后轮水轮转向，包括800伏的快充，啊，鸿蒙4.0座舱等等一系列东西，包括还有电吸门和脚踏板。这个车大概率是应该是在12月会上市，敬请期待。下一个车，沃尔沃的 EM90。你看这个车的申报图，你再看看前面问界 M9 的申报图，人家这个都是 KV 图，你这个是什么图啊？而且你这个宣传的策略，官方刚刚还在那边亮一些什么细节的这些图片，结果扭过头来马上人家工信部就把你的照片曝光了，你这个宣传节奏也是一团糟啊。这个车就不用多说了，宽度和轴距跟极客009是一模一样的，那长度和高度呢会有一点点的区别。当然我们都知道这个车是一个极客009的一个换壳，轮胎规格有19寸的，还有20寸的，最大功率200千瓦。关于这个车啊，我听说这个车的定位有可能是对着埃尔法和威尔法去的，那是不是沃尔沃的老毛病又要犯了呢？定一个非常高的价格，然后最终呢终端的价格就打折的比较狠啊。当然了，这个现在还不太清楚，等到后面上市再说吧。单看这个车，其实我觉得它并没有比极客009的外观有什么革命性的，或者说是能够让它担负得起溢价的一些细节和部分。好，最后一个方面就是来说一些好玩的车了。这期工信部上非常欣喜的看到了领克03的智能版，非常有意思啊。这个车首先它的整备质量1495公斤，相比于原来是减轻了150公斤啊。另外这个车轮胎的规格啊，前265/30/19，后245/35/19，是一个前轮比后轮宽的一个设定，然后在额定载客也就是座位数上面只有2个，那说明这是一个前驱的赛道版。可以看到它的车尾的这个选装，这里面啊是有一个车尾的尾标的，叫 TCR Sign， 这个也是跟官方的公布出来消息是一致的，就是前驱的这个赛道版呢是叫 TCR Sign， 四驱的版本是叫03加的 Racing， 这个还是非常值得我们国人欣喜啊。有一个我们自己的品牌推出了一个4门2座的一个高性能车，动力方面257千瓦，换算成马力呢是350马力，这就是原来沃尔沃的那个机械涡轮双增压。但是有意思的一点，那个发动机在 V60 和 S60 Polestar 上是367马力，现在只有350马力了，可能是因为排放吧。最后还有一个非常好玩的车型是国产的福特 Bronco， 值得一说的是它轮胎规格315/70/17，然后再看这个图片，这是一个非常大的一个越野的轮胎，然后可以选装后部的牵引装置，整备质量2289公斤，最恐怖的数据是接近角45度，离去角37度。哦，这个越野性能真的是拉满，而且这台车准拖挂车的最大总重量是1500公斤。动力方面呢是来自福特的 2.3T 202千瓦。那其实呢本身 Bronco 也会给消费者提供非常非常多极为丰富的这个选装件来个性化自己的车的，那最后就要看这个车在未来上市之后卖多少钱了。如果定一个非常合适的价格的话，我觉得会对国内我们的自己的像坦克啊等等这种车形成一个非常大的冲击。